元旦联欢会取消，国乒结束隔离迎来假期，2022年首站比赛已经确定。中国乒乓球队在威海训练中心进行了长达21天的隔离，终于在今天结束了。目前队员们都已经离开训练中心了。由于疫情的影响，王楠原计划为国乒举办的元旦联欢晚会也已经取消了。这样一来，国乒队员们将迎来元旦假期，樊振东、陈梦等队员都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了。此前，国乒连续参加了2021年休斯顿世乒赛和在新加坡举办的 WTT 世界杯，在这两项赛事中，国乒队员的表现还是很不错，拿到了六冠，其中女队的孙颖莎拿到了世乒赛女双、混双、WTT 世界杯女单三个项目的冠军，成为了国乒女队成绩最好的队员。除了孙颖莎外，王曼玉的表现也很不错，在世乒赛上拿到了女单和女双冠军。男队方面，樊振东则是连续拿到了两项大赛的单打冠军，巩固了世界第一的宝座。在马龙和许昕都没有参加世乒赛和 WTT 世界杯的情况下，樊振东顶住了压力，用行动证明了自己可以带领国乒前进。相比之下，另一位世界第一陈梦在世乒赛和 WTT 世界杯上的表现就很难让人满意。虽然陈梦夺得了东京奥运会的女单冠军，但此后陈梦的状态就出现了下滑了，不管是在全运会还是在乒超联赛上，陈梦的表现都不太好，到了世乒赛和 WTT 世界杯，陈梦也未能展现出最佳状态，希望陈梦能够利用这段时间好好调整状态，同时也要做好总结，毕竟在巴黎奥运会周期内，谁都有可能冲上来。国乒回国后，就一直在威海训练中心隔离，王楠作为集训中心的负责人，原本还计划举办一场元旦晚会，让国乒将士们放松一下，可由于疫情防控的原因，晚会已经确定取消，所以国乒将士们结束后将就地解散，元旦假期结束后应该会重新集结。2022年的首站比赛已经敲定了，国乒队员们将参加2022年1月19日至23日在澳门举办的 WTT 冠军赛，希望国乒队员们都能取得好成绩。